嗨嗨，大家好，我是巧克力，嗨，巧克力，今天又要来玩这张神作一般的地图，鬼恶作剧之鬼，嗨嗨。Hello， 大家，这里是小鱼乙。好，大家好，我是露米。大家好，我是杰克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 Moco。妈妈，万众瞩目啊！这张地图简直是为你而设的。神作啊！怎样？鬼吗？对，这张地图非常简单，等一下就是你一个人是最强的道士，要来收服我们四个可怜的鬼。你说你四个霸凌一个是吗？对，没有，对对对对，是你一个霸凌我们四个哦。我觉得不太妙。你是杀鬼队的、欸，你会杀东西的、欸。哈哈哈哈哈！今天啊，就让妈妈来跟我们一同享乐、啊。大家也别忘了 pick me， 在右下角点个喜欢，按个赞。来吧，妈妈，现在新多了两个鬼，好不好？哎呦！那没关系，我们还是为妈妈重新介绍。嗯，来，我们第一个呢是乐鬼。乐鬼的话，它其实就是击退一，它最重要的是它的符咒很多。那那些符咒都是一次性的，可以召唤小僵尸啊，或者是这个怒吼，哎、欸，把你给震飞。对，然后跟那个魔化。那盾鬼呢，它的武器是盾牌，所以也可以用防御的来去抵挡道士的攻击。那它的符咒就是各一张、嗯、，OK， 比较少。那对，那怒鬼则是伤害最痛的，好不好？还有额外增加伤害。然后呢，他的符咒就只有一张，凶鬼魔化，对，那就比较没什么。OK，、嗯、那关键是这两个新增的鬼，妒鬼、嫉妒跟怨鬼，这个呢很特别，他们有不同的符咒。哦，他们的符多了一个符咒叫做灵鬼符魂，很难念。他的符咒有点类似道士的符咒，就是你放在副手的话是使用。放在主手的话就是填充，那他的这个符咒就可以让自己往上飞哦，所以你就可以飘在空中。不过他有没有，他有说他漂浮的时候会解除隐身，所以要小心。嗯，那怨鬼呢也是一样，他也是拥有这个灵鬼符魂，好不好？灵鬼符魂。然后他呢，怨鬼的话比较特别，是他有额外多了四张的恶鬼嘶吼啊，就可以一直把你弹飞、嗯。对，但是这两个鬼他们的攻击力都很低，负数哎，对，负数、啊。因为其实基本上我们的玩家攻击力是一啊，哦，所以这个月鬼跟盾鬼也是有伤害的，就很低。好吧，那妒鬼跟怨鬼就是更加的没有伤害，对、哦，大概就是这样，好不好？那没关系，我们玩了一场就知道啦，那就准备咯，我们难度普通，好不好？好，那一样，这个开启真人就是我们的妈妈，来，大家来选职业，选职业，鬼啊！那是选一个新的啊，选新的、欸，玩新的。Lumi， 你什么都没玩过，你去选前三个，去。Lumi， 生气一下，这个怒一下，怒一下，怒气冲冲，怒气冲冲，怒气冲冲，好，先发发一下。那我未来怨鬼好了，我好怨恨啊，怨下。他的那个是不是在我身上吗？那个在你身上。等一下，妈妈，你现在有问题是不是？开始了，开始了！哇，这是什么？哎、欸，这是我可以教你们哦、喔。哎、欸，没有，我们那个露米，不要拿武器，拿武器会现形。哦，拿武器的时候会现形。等让我看一下。那跑步的例子也有、喔，要注意一下。好难呀、啊！不会啦，哦、好难玩哦、喔，妈妈。会。很好玩啦。哎、欸，干嘛？我还在填充啊，也会痛。不要填充啦，不要填充。会痛。不要填充，凶哦！哦，要死了！你快死了，小心哦！等一下，鬼不会等你啊！哎、欸，我是不是不一定要这个据点啊？可以啊，你可以换啊，四个都要完成，要四个，对，只是早晚要解这样子。你可以先不解这个，但等晚一点你也得解。反正我就是可以轮着去吧，是不是？哎、欸，对，就四个。哦。这个我觉得算简单了，你真的不要想不开，对，不要想不开了。任务，你还蛮衰的，你开启四个任务都是跟跑酷有关的，对，啊，这个是随机的，对，对，这一个已经比较不跑酷了，比较简单一点了，对，这只能说啊，上天也要跟你玩游戏啊，好吗？还是你冲过头？
好啊！妈妈，我把你的血要注意好吗？有把你的血，危险啊！把你的血，妈妈的血，你还有两百秒，他回血，他回血，回血，妈妈回血，最坏！我把你的攻击力其实很痛的。对你攻击力其实我们两刀到三刀就死一个了，不要飞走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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副手，你看 table 我们血量都好低喽，毛高起来，你们说怎么？我知道为什么我们伤害没有扣很多，因为他妈妈有点一点八的打，哦，等等不要不要！冲啊！哇！妈妈，妈妈，妈妈在哪里？妈妈在哪里？你们是变态！好可怕的刀子！好可怕，是两滴两滴两滴！好可怕的刀子，好痛好痛好痛！好痛死啦！什么鬼？这游戏真棒！接下来该换露米咯。要和露米玩一下咯、对啊，露米、哎，好，交给你来选真人，我们来去选。好了，我觉得给露米好一点好不好？简单模式。哦，简单模式是什么？有仙术师可以选吗？简单模式的话，就是你站完据点，你会有立即治疗二，而且鬼会发光三秒。哦，更重要的呢，是你可以使用道士。哎、欸，不是啊，那个仙术师，仙术师，仙术师，这最中间那个，的你点一下，你可以点吗？嗯、仙术师，跟你讲，他非常的强，他、你身上有抗性二的效果，而且你的那些护符的回复的速度都是四倍快，好不好？我有抗性啊，哇！进去就有了，进去就有了。你这样子，我真的非常的愤怒哦，愤怒。可以，选好了没？那就来喽，露米！哇，仙术师哎！哇，四个点呢、啊？还写呢、啊？四个点，你要看一下，一个跑酷点，两个跑酷点，三个跑酷点，有一个没有跑酷。嗯，你先换另一个啦，这个妈妈刚刚都那么努力了，换一个场景。啊、换一个，这么简单，是那个。没有、哦、你说的哦，你说简单的哦，你说的哦，这个是鬼的地方啦，哎呦，这是鬼的地方，你说的哦，我错了，这是的，这里，哎、不会会疼，不会疼，你要爬、啊，就是像，你有没有看到鹿？你有没有看到鹿啊？我先讲鹿米这里，鹿米回头，回头，鹿米这里回头。完蛋了，看不到路了，完蛋了。这里，这里，对，你要跳上去，你要跑这里，好不好？下面这个是我们的点，对。啊、okay ，哎，好，交接完毕。仙术师，仙术师大大，仙术师会飞啊！仙术师为什么会飞？为什么会飞？人类怎么会飞？你脑子有问题？棒棒小哥，好可爱，好可爱，很可爱啊！哇哇，露米打得好痛！哇，游戏不行！哇，巧克力死掉了！好疼，好痛！被打死了！哎，为什么在这里？好像他跑，好像他先上去了。怎么他不会想要打？为什么他不想要打小僵尸啊？好像在那里。他为什么不想要打小僵尸啊？小僵尸是可以打死的哦。对啊，小僵尸打一打会打的。小啊！没有小僵尸，没有是小僵尸，不是小雨哦。跳一格，你这里没有办法跑上去。下来了，看到妈妈的棒棒了。妈妈的棒棒。你再不打小僵尸，我就要召唤更多小僵尸了哦。你有那个、啊、回复符咒可以用。卢米，你可以先去另一个点啊，有一个点比较简单啊，有一个很简单，越来越多小僵尸了哦，好酷啊！左边，对对，这里，这里不用跑酷，好不好？这里不用跑酷，这个是干嘛？你在那边跳25次，跳，
跳起来！那绿宝石砖要跳25次才可以玩。我帮你跳，我帮你跳，我帮你跳，我帮你跳。你不要帮我跳，你不要帮我跳，你看我干什么？我来，我们跳跳，我们跳跳。这么温暖的画面呢，鬼都帮你跳了耶！真的不需要，不需要你的帮忙，不需要你的帮忙。露米补血，露米补血符咒，补血符咒。我们跳就好，我们跳就好。我们帮你跳，我们跳，我们跳，我们跳。对对对，哎，巧克力出来了，巧克力出来了。露米，我回来了，露米。我看一下，嗯，这里结束了，这里结束，我们帮你跳完了。这边完成了啦，露米你在看什么？结束，我们帮你跳完了。我们帮你跳完了。小僵尸啊！哦哦哦！你要这样，你好坏哦！小僵尸那么可爱，结束是打打，你跑好快哦！魔化，飞哥，你被补血了，有很凶的人。你是不是没有补血了？没错。魔化，魔化，魔化！哈哈哈哈哈！有没有？要是我，要是我。可以，真的我好被做喜欢呢，真的是很多小朋友哎、欸。我看两位玩的这么的难过，换我当嘛，好好好。那我也是仙术师吗？你不是、啊，你不是，你整真了。他鬼有一个新的啊，不行、欸，这个魔鬼风阵是困难限定。那你要不要玩道士？魔鬼风阵呢？好，我玩真人啦。道士太可怜了，道士没有抗性。然后这个魔鬼风阵呢是这样子的，就是你们会发光的鬼，然后呢你只要占据空中的据点，我不晓得在哪里，对你只要占据60秒，你就可以牺牲你的一个生命，然后产生新的据点。哎、欸，那个，各位伙伴、啊，那个，我们可以不要玩困难模式啊！你只能道士啊、欸！哎呀，只能道士啊！哎呀，只能道士啊！那至少开启我的天眼！好好好，可以可以可以，都已经修炼到道士了，最困难的了。好，当你们靠近我的时候，我会有警报，来打蚊子，困难模式。哎呦！哦，我看到空中据点了。两个空中据点哦，这上面的有没有？这是你们可以飞上去。哎哎哎！要站在上面才能。马吗？好不啦？干什么？干什么？那个心脏根本永远都在跳、啊。那心脏根本永远都在跳啊！哦派哦！我其实看不到啊。你要跳二十五次，跳二十五次，跳，走开，走开，哦，走开，小雨快死了，快死了，哇，可恶，太强了，去，棒推棒推，去棒推棒推，难道我是超级道士？还要跟你们说，杰克不活，杰克不活，不活了，不活了，笑死。好恐怖哦！我在那边抗击，对你们每一个人都靠过来。会的。啊！不！哦，真的是这个吧？很痛啊！你要牺牲你自己哦！你不要啊，小雨。可是我生命诚可贵，也没发生什么事情。生命诚可贵。有哎、欸，复活了。所以它不是产生新据点哦、喔。哎、欸，它是不是怪怪的啊？它这个是完成任务的那个哎、欸。哦，你说任务跑到中间上面是不是？对啊，中间上面还有一只脑鬼。那你们哎、欸，你们还有会飞吗？那巧克力永远不会解了、啊。这个你怎么可能上？解不掉啦。虽然我也不晓得为什么那里那么奇怪，你看到了，很痛，摸一下，跳十次，摸一下，跳十次，哎呦，完成了是不是？你是不是剩中间的任务啊？对，还剩中间了，加油，剩打脑鬼而已。对，你要怎么上来？脑鬼在上面啊。不可能啊！加油！分出去任务啊！跑啊！这真的可以跑啊！哎，有，还有跑酷点，还有跑酷点，它上面有那个红丝粉，哦，真的，白痴啊！哇，白痴啊！跑个屁啊！可以啦！可是我什么都没发生呢。六，哎，对耶，对啊，好像所以不是这个。那你飞走吧。所以不确定你要怎么魔化自己，就牺牲自己。
这也哎呦，巧克力开始跳了、哦。不要啊！你不要，你不要，你不要啊！掉下来，好疼，好疼，好疼！不会啦，不疼，不疼。很难呐、啊！哎呦！哦！先杀一个啊！这么……哎哎哎！哇，这个好疼，好疼，会疼。不会啦，摔伤不会痛。都超疼的。哎哎哎！哎、欸，小心！哎、欸欸，我看到有人在飞，欸、不要在那里飞，哎、欸欸，太难了吧？那个是要跳到灯上面吗？对啊，好像是，对啊，要跳进去。哎、欸，哎、欸，到了，我到了。哎、欸，有有有，可以上，可以上，可以上！哈哈哈哈哈哈！玻璃的一下就掉下来了，来吧，对，那是玻璃，接受制裁吧。这样。我觉得我已经非常的 close 了，真的困难模式真的太困难了，太难了。那个哎，最后小雨准备轮到你了，轮到你了、嗯。好啦，给你那个啦，好不好？千树师，耶、哎！啊、嗯，我们调整一下。好爽哦！为什么通关据点是五？啊，什么东西？啊，什么？有吗？大家鬼都选好了吗？啊，选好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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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通关据点是五，哎、啊，因为你上次有玩过啦。是吗？是吗？天鼠师大大。什么？这是最善良，真的是很傻眼。真的？哎呦哎呦哎呦！真的很夸张。真的是很夸张。真的很夸张哎！好凶。打不到，打不到，打不到，飞太高了。哦，会痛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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我不要一直拿着剑啊！你谢谢啦，拿着武器和陷阱，别忘了，别忘了。他在挖东西是不是？对，他在挖那个木头。哎，哎呦，痛痛痛！他在挖木头，他在挖木头，他很坏，很笨，很笨，很笨。You bad bad。坏坏，You bad bad。很凶，很凶！哇，挖了。火拳僵尸，火拳，太多僵尸了，太多僵尸了，他补血了，他补血了，刘备，直接打到真的超痛的，刘备比普通刘备，哎，小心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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刘备，我快完蛋了，小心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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小心，哎哎哎呀，哎，很会哦，谁出来啦？很凶很凶，好看哦。有朋友找你，小雨。有朋友找你啊！好多朋友，快点快点，很多小朋友，很多小朋友。啊，好痛！哦哦哦！有朋友找你，小雨。好痛！好痛！有朋友找你啊！有朋友喜欢你啊！太多了，太多了。小雨，没有可以飘吗？我们都跌下去了，小雨。没有，我觉得你们要上来了，太危险了。我来了，我拿着盾上来了。哇，击退！有有，快重置，快重置！两张，两秒的。哎、欸啊！居然三秒，三秒也太难了。又重置。耶、yeah ！真棒啊！有没有觉得很绝望，小雨？小雨有一个那个、啊、红色那里很简单，打脑鬼的。不会啦，脑鬼我会保护脑鬼了。哎、欸，脑鬼很难打、欸，我记得上次就打半天打不死。我觉得你还是要抗击退打脑鬼啊，而且你的血是不是有点多了？我没有回血。哦，完成任务可以有治疗二的效果哦。哎呦！哎，放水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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我放水我放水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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你尽量暴击。好难看、哦，脑鬼都强哦，超硬的，血超厚的。最快，偷偷摸一下，这个游戏简直是神作战，什么鬼？感谢大家今天的收看，希望大家还会喜欢今天的恶作剧之鬼啦。喜欢的话别忘了在右下角点个喜欢，留言并且订阅我。想看更多人一起来 play 吗？那就给我们一个大大的喜欢，我们下回再会，大家拜拜，拜拜。
如果想要观看杰克直播的话，可以到 Nono Life 搜寻844-1805哦。三二一 ，Happy New Year！